他是心理医生吧？这不该给你问问了以后可以吃炸鸡了。他的意思就是保持心情愉快。告诉我，大夫说我可以喝一点酒，可以吃炸鸡，可以吃牛排，什么都可以吃。酒可不行，吃头发不能喝酒。消炎药吗？纯拿药。是啊，看美国药，他说跟那个可以吃。这美国医生。主打一个心情愉快。就在一个星期。心理医生。想泡脚太热了。这个应该是一天2片，对，早上一片，晚上一片，12小时一片，这里其实都饭后吗？还是什么？没有要求，熬要饭跟饭。小朋友，谁干？我准备点了啊，我让。香死我。